大家做一个家常菜，白菜炖粉条，加点五花肉，爱吃不？哎，走，开整。粉条用温水先给它泡一会儿，泡多久啊？泡个20分钟左右。五花肉全部切成厚厚的薄片，白菜给它切开，切成片儿。下入五花肉，给它小火煸炒出油脂。五花肉煸炒出油脂，咱们下入咱们准备好的小料，放入生抽、蚝油，然后咱们下入咱们准备好的白菜。给它开大火翻炒，把白菜翻炒出水。白菜炒出水，咱们加入点没过白菜，放入咱们的粉条，再放入一点盐和鸡精，然后咱们盖上锅盖，给它炖个3-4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满满的2大盆粉条。现在再来炒一个西红柿炒鸡蛋，西红柿炒出汤汁，加入咱们炒好的鸡蛋，加入一点盐、白糖、生抽，翻炒均匀出锅。现在再来炒个豆芽，咱们下豆芽，青红辣椒，翻炒，放醋，放点调料，大火翻炒，翻炒均匀出锅。再来做一个凉拌花生米，花生煮一下，花生米头凉，给它腌一会儿。另爆锅，加调料，咱们现在再来凉拌一个皮蛋，下啤酒的好菜。腌好的花生米装盘2盘，拌匀装盘，再来拌一个每顿必不可少的银耳，小料汁包里头，拌匀装盘就可以了。这是他们嘞，俺爸去送了。哎呦，这是硬菜。这是什么硬菜？粉条。对，粉条。该火了。哈哈哈哈。没有，就这一个了。大爷跟你说，炒啊，就火了，这就可以了，马上就可以了。俺要回去吃饭喽，耶！打个招呼，黑蛋刘真。今天只有他俩，还有俺妈，还有我，还有爱吃的小老六。沾光，俺们沾光，俺们剩了这么多菜，一样剩了一点儿。